美国百老汇硬汉男星尼克科尔德罗 Nick Cordero 曾在知名导演伍迪艾伦 Woody Allen 执导电影《子弹横飞》百老汇的百老汇版本中饰演一名军人，因此被观众所熟知。不仅如此，他还曾被托尼奖提名最佳的特色演员在音乐会以及杰出的特色演员戏曲书桌奖音乐剧等荣誉。然而就在不久前，尼克确诊了新冠肺炎。一开始的时候他症状较轻，导致医生产生误判，认为不过是普通肺炎，而且在进行检测时接连两次都呈现阴性，因此一直都是以普通肺炎来进行治疗的。不料之后尼克的病情越来越严重，甚至陷入了昏迷状态。此时再进行检测，他却诊患了新冠肺炎。他的妻子和母亲一直都在社交平台上报喜不报忧，称尼克状况在逐渐好转，但没想到之后却接连收到三次医院的病危通知。第一次是他肺部感染情况恶化，导致高烧和心脏跳动不规律，甚至一度停止跳动，好在医院抢救及时，尼克保住了性命。不过情况依然不容乐观。第二次收到病危通知，是要进行肾脏透析手术，以保证能够在抢救过程中尼克的肾脏能够正常运作。不过这样的手术风险非常高，好在他成功将这一次难关挺过去。第三次下病危通知时，尼克已经处于紧急抢救的状态中了，用来保证他的血液流动，减少因为心脏停止跳动带来的身体损伤。不过第三次手术并没有完全成功，尼克的右腿出现了凝血问题，血液无法流到脚趾，同时血压也因此发生异常，导致右腿必须进行截肢。好在这一次手术圆满完成，事后尼克的妻子又一次向大家报喜，称这是一次巨大的胜利。不过目前尼克尚未脱离危险，依然昏迷尚未苏醒，而他的妻子之后又发起了请求粉丝们跳舞拍成影片为尼克祈祷祝福的活动。与此同时，尼克的好朋友们也呼吁网友们为他筹集款项，一方面保证尼克的治疗，同时也可以用来改善他的家庭住宅，更加适合行驶轮椅。对此尼克的妻子十分感动，向所有好朋友及粉丝表达了感谢。这次新冠疫情席卷全球，带来了巨大的变化，很多明星都没能避免染上新冠，可见其传染性之强。希望大家能够提高防护意识，健康平安度过2020年。